如果你的身体最近一直不舒服，也许它不是出问题，而是等你很久了。如果你正在听这段声音，也许你的身体正在用它自己的方式和你说话。也许是疲累，也许是咳嗽，也许是一种你已经撑了很久的感觉。这支影片不是要你再努力一点，而是想陪你一起听听身体真正想说的是什么。今天傍晚，我把影片上架完成之后，又接着去确认一些灯具的事情。时间已经不早了，就在那个时候，我开始咳嗽，而且咳到肚子很痛。那一刻，我突然很清楚地知道，不是我不够撑，而是身体在叫我停下来。我们常常把不舒服当成一个需要被解决、被克服的问题，但其实有时候，不舒服不是错误，它是一种提醒，提醒你，今天已经够了，提醒你，你不需要再撑。这让我想到一件以前的事。有一次，我从宜兰开车，载着妈妈回埔里。那天，我其实没有睡好，又一大早就出门。车子在路上行驶的时候，我开始打瞌睡，眼睛很重，注意力慢慢飘走。如果是以前的我会对自己说，撑一下就快到了，再一下就好。我会选择忽略身体，
疲累，把危险全部放在一定要到达的后面。可是现在的我不一样了。那一天，我对自己说的是：先去休息站睡一下。不是因为我不行了，而是因为我终于愿意相信身体的提醒。那一刻，我很清楚，身体不是在阻碍我，它是在保护我。而我也终于学会站在他那一边。所以，当今天我咳嗽到肚子很痛的时候，我没有再对自己说：“再一下就好，把事情做完再说。”我知道，那不是退步，那是我已经走在一条更温柔、更安全的路上。也许你也曾经这样，明明身体已经很累了，却还是告诉自己：“再一下就好。”做完这个就休息。可是身体不太会说谎。当他开始用力提醒你，往往是因为他已经等你很久了。现在，如果你愿意，请你轻轻把一只手放在肚子上，不用改变呼吸，只要感觉那里的温度。在心里对你的身体说：“我听到了，我知道你是在保护我，我愿意休息了。”你不需要再证明自己有多努力，你已经做得够多了。
如果你的身体正在提醒你休息，请你允许它，不是因为你撑不下去了，而是因为你值得被好好照顾。谢谢你听完这段话，也谢谢你的身体，一路陪你走到现在。今晚慢慢休息吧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